我的老婆厌烦了我，从她眼里的天真烂漫的阳光少年，到指挥墨迹的糟老头子，用了八年，在他第三次在我面前提起助理的帅气时，我轻轻放下刀叉，跟他说：“我们离婚吧。”他愣了下，没有拒绝，走出民政局的时候，他低声跟我说：“是我对不起你。”往后，我们还是朋友，不用了。我说：“我再也不想看见你。”我穿进书里，救赎那个偏执病娇的少女。我陪她读书上学，在她被父亲虐打时，扑过去护在她身上。他说：“我是她黑暗生命里的一道光。”可后来，我们结婚，有了两个孩子，日复一日的琐碎里，他开始厌倦我。早知道就不这么早结婚了，还能多玩两年。他开玩笑一般跟有人闲聊，而我刚好端着果盘站在书房外，柳如烟的话很轻松，听起来像在开玩笑。有人明显没有把他的话放在心上。当初你可把你老公当宝
小心，孩子都5岁了，还吃一个助理的醋，羞不羞？我笑了笑，不答话。洗漱完躺在床上，和他聊了两句孩子，就好似再也无话可说。躺在床上昏昏欲睡，就听见他说：“无言，这样的日子真的挺没意思的，不是吗？往后一整晚，房间里都没有声响。”柳如烟当着我的面把那个男助理辞退了，往后回家的时间也早了些，总是缠着我。笑话我太敏感，像只情绪不稳定的小狗，生活好像回到了正轨。我每天上班、工作、加班，忙得焦头烂额。很快把这些事情抛之脑后，直到女儿幼儿园举办亲子活动，给柳如烟打电话，那边吵吵嚷嚷。我问她怎么了，她疲倦的安慰我：“没事，我应该是没空去参加了。”无言，让助理陪你去。好。 你注意身体，我挂断电话。下午陪兄弟去医院做检查，CT 是钱，我看到了那个被辞退的男助理，他表情疲惫，搀扶着一个头发花白的老人，腰身微微有些佝偻，老人气色不好，仍在絮絮叨叨地说：“这次多亏柳总帮忙，要我说，他肯定对你有别的心思。你长得这么帅，就该趁着这个多捞点钱。要是入赘过去，你弟弟也能沾点光。”妈，男生咬牙打断他母亲：“柳总有老公，有老公怎么了？那老人满不在乎。” 一个30多的男人比得上你，就柳总也说了，你和他年轻时长得像，说不准他就吃你这一款。妈，你别说了。男生看见我了，神情紧张的晃了晃妈妈的手臂，强迫她闭嘴，低头冲我问好。顾先生好，我不在意的打量着他。柳如烟帮了你什么？我妈妈做手术的事，柳总看在旧情上，帮我找了医生。他抿唇，头低的更加厉害。先生，您别误会，是我去求柳总的，没关系，治病的事应该的。我冲他笑了笑，扶着你妈妈去做检查吧，祝你们手术成功，谢。
谢谢先生，他磕磕绊绊的道谢，扶着他母亲离开。我坐在 CT 室前，想了想，让助理查了下他们的病房，还有柳如烟的行踪。晚上，柳如烟去了医院看望那个男助理和他的母亲，三人交谈甚欢。男助理的脸颊泛着红晕，在母亲的撮合下，不住的往柳如烟身边凑。柳总躲开了，助理小心翼翼地加上这一句：“我在看他派人录下来的视频，刚好看到柳如烟扶住即将跌倒身子的男助理。”这个男生叫什么？马走日。好，我知道了。我对助理摆摆手，你可以走了。当晚，我把视频投影到电视上，放给柳如烟看。她沉默片刻，闭了闭眼睛：“对不起。” 我只是想帮一个朋友，我觉得他有些时候很像从前的你，很阳光。我问他，你在用他来怀念我从前的样子，是这个意思吗？对不起，我会处理好，我没有想背叛你的意思，一丝一毫都没有，我只是……你当然不会，我相信你，我打断他的话，他的公司，我有20%的股份，我和他有2个孩子，他这些年做的所有事情，用了哪些手段，哪些龌龊，我都一清二楚。他只是倦怠了，并不是想真正放弃我和他的婚姻，但他对你动心了，柳如烟，你看不出来吗？还是说你很享受这种被人仰慕的感觉？ 他脸色渐渐发白，沉默许久，最后认真的向我保证：“我错了，无言，这种事情以后不会再发生第二次，我会和他说清楚，不会让他打扰到我们的生活。有关他的事，对不起，我笑了笑，他没说错，我的确在老去，这是事实。你站得越来越高，遇到的人也越来越多，我理解你的心会有片刻的游离，但我不接受。你当初承诺给我的是一辈子忠贞不渝的爱，你忘了吗？是的，对不起。”他的唇色更加的白，睫毛颤抖，闭上了眼睛。我保证，以后都不会了。我看着他，脑子里突然冒出来一个想法：他现在很痛苦，对我的爱让他觉得痛苦了，为什么？ 正恍惚着，柳如烟打断我的话：“我去看看女儿，她走过来，凑近了，在我耳边吻了下。你先去洗澡，等我回来。”她又恢复了平时容光焕发的样子，就好像刚刚我的想法只是一个无关紧要的错觉，是这样吗？不知道柳如烟和那个男助理说了什么。 我派去的人说，男助理全家都离开了京城，新来的助理是女性，很专业，对我也很恭敬。柳如烟回家的时间越来越早，也越来越频繁，像真正悔过了一样对我好的不像话。参加宴会时，所有人语气里都忍不住羡慕。柳总对您真好，结婚8年还跟新婚一样，自始至终我都让人人艳羡，哪怕他对马走日最宽容那会儿，这点也从来没有变过。我原本应该高兴的，可总是觉得怪异。柳如烟对我太好了。 好到有点像是装的，我原本不明白为什么会有这种感觉，直到马走日在街上拦住我，他凶狠地对我说：“柳总早就不爱你了，他如今对你好，不过是为了偿还你当初拯救他的恩情。你还有什么脸赖在他的身边？他已经不爱你了，可你的相处让他痛苦。当初你不过是运气好，如果我比你早出现在他身边，今天你的位置绝对是我的。保镖早已上前来控制住他。我看着眼前这个有些癫狂的男生，轻声说：他有没有告诉过你，他之所以会对你另眼相待，是因为你的性格很像我18岁的样子？那又如何？他愤恨地说明：这不正说明，如果我早与你出现，他会爱上我。” 而不是你，你错了，我笑了笑。他是因为先爱上我，才会注意到你。如果没有我，你对他来说一文不值。我丝毫不怀疑从前柳如烟对我的爱。当年他是真的满心满意，都是对我的爱恋。我也不怀疑此刻马走日的话。8年过去，他变得不爱我了。但因为年少救赎的恩情，依旧装出来一副爱我的样子，永远对我好。他爱我，他装的冷风呼啸的从身后刮过，带起素色大衣的衣角。我叮嘱保镖把今天这个男人说的话原封不动的转告给你们刘总。说完，自己一个人踉踉跄跄的往江边走，都别跟着我，我冷声告诉保镖，让我一个人静一静。江边。 看着底下波涛汹涌的江水，隐约间想起我和他的曾经。他父亲喝了酒，像个疯子一样甩鞭子打他。报警后，再三呼救都没人来。我看着地上伤痕累累的少女，她双手握拳，眼看就要拿起水果刀反抗。抱起杀死自己的父亲，我猛地扑到她身上，替她挡住站着酒水的鞭子，手指松开，刀柄划了3米远。少女颤抖地抱着我，双手都是鞭打出的血。我们紧紧拥抱着，在一阵眩晕中，听到了警笛，我改变了他的命运，他没有杀死自己的父亲，也没有因此被判处有期徒刑3年。医院里，柳如烟看着我的伤口，眼眶发红，哽咽着说：“我的命。” 命是你救的，无言，我以后要是对不起你，就让我出门被车撞。他一直在履行自己的承诺，从结婚至今，他护着我。 尊重我，给我最好的条件和环境。我在众人眼里一直是光鲜亮丽的，有钱有地位有工作，只是没有爱而已。我不可怜，只是很难过。柳如烟过来的时候，我正坐在江边吹风，她走过来坐在我身边，她很安静，我也是。从16岁到30岁，我们人生一半的时间都和对方纠缠，我们实在太了解彼此了，都不用交流。她就知道我信了马走日的话，为什么不解释？不想骗你。她低声说：“对不起。”简单3个字，却好像把我的心重重摁进了江水，冰冷彻骨。我听到我机械的问出来：“所以你想怎么办？” 判你，他说你想怎么做，我都答应。他把选择权交给我，让我去决定是否要继续留在他身边，过无爱的婚姻。你还想和我一起生活吗？他沉默了，这其实就是答案。他有点不想了。如今他深居高位，钱权男人应有尽有，只要摆脱我，不是摆脱婚姻和恩情对他的道德枷锁，他会很放纵，很快乐，尽情享受自己的生活，而不是现在这一潭死水里。我低低笑了，眼角流出几滴泪。让你的律师拟定离婚协议吧，我需要看过协议条款后再做决定。抛开感情，我自然要在婚姻里实现自己的利益最大化。柳如烟的生活里有太多诱惑，太多的 人凑上去，不安定因素充斥生活的方方面面。他从前爱我，会为了我推开他们，如今对我愧疚，也会装出一副爱我的样子，拒绝他们，报答我救赎的恩情。可以后呢？我的人生还有那么漫长的岁月，他对我的愧疚会持续多久？将来会不会变？
会不会有一天，他觉得自己还够了恩情，心安理得地接受其他男生的拥抱亲吻？我不想赌，与其赌他的感情，不如趁他对我尚存愧疚的时候，争取自己的利益最大化。离婚协议我看了，孩子抚养权归他，公司股份照旧，名下不动产大部分归我，杂七杂八加起来，我大概分到了总资产的 60%。 书房里，我低头看着协议，想了想跟他说，可以加一条，我的股份保证会作为遗产留给我们的孩子。他点头。我看着对面同床共枕了好多年的人，突然觉得悲哀。八年婚姻，十多年感情，沦落到这个地步。柳如烟问我，所以你是决定好要离婚了吗？我沉默一会儿，问了他一个困惑我很久的问题。你说你不爱我了，可你身边那些男人都带着我的影子，为什么？他愣了下。我没有不爱你，无言。我只是有点厌倦了，日复一日的平静的没有波澜的生活真的很无趣，我想找一点不一样的东西做调剂，比如马走日。我问他，笑了笑，面容有些白。是我对不起你，我和他没有发生任何事，只是觉得他很像你年轻时的样子，不那么成熟，很单纯，很阳光，有时候看到他笑死你的样子就情不自禁的对他好。他又说了他的阳光，第三次了，他的阳光是因为像我。我甚至分不清阳光这个词是在形容谁。算了吧，我在心里告诉自己没必要再纠结这些了。精神隐隐有些恍惚，我看着眼前熟悉的女人，轻声告诉她，我决定好了，我们离婚吧。他停顿片刻，没有反驳，肩膀垂下来，像松了口气，如释重负，气场也因此变得舒缓。那一刻我才知道，他竟是那么迫切的想要摆脱这段婚姻。年少时的救赎终究成了困住他也困住我的枷锁。去民政局的那天很冷，冷到裹着围巾还能感受到冷风往脖子里钻。我缩着脖子，柳如烟看到，手下意识伸过来想帮我把围巾裹紧一点，被我躲开，手臂尴尬的停在半空。好半晌，他低声说，抱歉，我习惯了。没事，我摇摇头，指了指民政局大门，资料都带了吧，我们进去吧。申请后冷静期30天，走出民政局的时候，柳如烟呆愣的看着我手里的资料，好久才记得告诉我，别墅给你了，孩子会继续住在那里，我搬走，佣人和孩子的钱我会出，保镖我安排，会让人把我的东西收拾干净，你安心住着就好。最后他有些胆怯的问我，无言，我们以后还是朋友的对吗？不是了，我直白的告诉他，如果可以，往后一辈子我都不想再见到你。他的脸色一瞬间煞白。我和柳如烟离婚的消息传出去，圈子里引起轩然大波，我的电话被打爆，但凡稍微有点联系的都上赶着来看我热闹。我几乎能想象到他们得意的说辞，我就知道之前那么宠绝对是装的。等等，听助理转述这些话的时候，我正躺在别墅的花园里躺椅上昏昏欲睡的晒太阳。助理很忐忑的问我，先生应该怎么处理？不用管，我漫不经心的看着不远处波光粼粼的游泳池。我记得前段时间有个女明星在公司门口拦住我，求我给一个机会，你去查查这个人是谁，带过来，我要见他。助理愣了下，反应过来，立刻点头称是，我这就去查。傍晚裹着披风走进酒店房间，看见坐在沙发上发呆的刚刚18岁的女孩，我饶有兴致的在她对面坐下。这么小就进娱乐圈了吗？她抿唇，我16岁被星探找到的，进圈2年一直没有资源。先生后面说了什么？我没有细听，只是认真盯着她的脸，真水嫩啊。18岁的少女脸上没有一丝皱纹，细腻光滑，像牛奶冻，是多少次美容院都换不来的年轻。你想要的我可以给你。我打断她的话，她眼底闪过一丝惊喜，谢谢先生。犹豫了下，那您需要我做什么呢？你说呢？我有点好笑，你给我塞名片的时候应该不只想和我坐着聊天吧。少女愣了下，反应过来，脸颊渐渐漫上红晕，她单膝跪地，好看的眼睛一错不错盯着我，握住我的手凑近了，吻了下。我会尽我所能努力哄您高兴。我笑了笑，撑着脑袋看她夹杂着雀跃兴奋的眉眼。我在心里问柳如烟，这就是你想要的刺激吗？和少女的相处很平静，我一周见她两次，每次她都捧着娇艳的玫瑰送给您的。她笑得明媚，希望您能心情好些。她有时有些聒噪，和我聊着片场发生的事情，轻轻触碰着我的手臂，害羞地说，她新近学了按摩，这也是你伺候金主的手段。不是，她小声说，只对您一个。在家里偶尔会遇见回来取东西的柳如烟，我总是装没看见，面不改色。柳如烟反而叫住我，委婉提醒我行事不要太张扬，要注意对孩子的影响。我问，我很张扬吗？和娱乐圈有关，总是有点麻烦的。他劝我，这个圈子太乱，你还是要小心一点。我不需要你教育。我抬头看着他，你有什么立场教育我？他嘴唇动了动，被我噎得无话可说。又一个伴着冷风的下午，我没什么事情，去了那个明星拍戏的片场找他。助理很周到的给所有工作人员买了奶茶。少女穿着戏服跑出来，看向我的一瞬间，眼睛亮起来。无言哥，他很兴奋。我跟导演说声，早走一会儿，你等我一下。他进去，又很快换了长服跑出来，手里捧着一大捧玫瑰，就那样热烈的、直白的递到我面前。无言哥，七夕快乐。我愣了下，慢慢反应过来，今天是七夕。是啊，我接过那捧玫瑰，夕阳下看着他亮晶晶的、满怀期待的眼睛，额头因为奔跑还有细碎的汗珠，热烈、奔放、放纵，我依稀感受到了类似激情的东西。我以为我会因此而快乐，就像柳如烟会因为那些男生带来的刺激而高兴一样，可我没有，有点疲惫，有点无聊，甚至想回家看两个孩子读英文书。慈善拍卖会上，我让那个明星陪我出席，做我的女伴。拍卖会上很多人对我指指点点，对他小声议论，他明显没经历过着这种场面。靠我近了些，怯弱地说，无言哥没事。我安抚性拍了拍他的手背。柳如烟也参加了，男伴是某个富家少爷，挽着他的手臂看向我的眼神满是得意。我没在意，中途去和合作商聊了会天，一转头发现少女不见
见了，到处找了找，发现在灯光暗淡的花园里，一群贵妇在肆无忌惮围着少女戏弄。你不会在顾无言离婚前就和他搞一起了吧？什么来头啊？感觉长相也一般，怎么傍上的顾无言？顾无言，他都被刘总甩了，不知道怎么还有脸来参加晚会。说完了吗？我冷声打断他们，像个市井泼妇一样议论别人，就是你们的素质吗？嬉笑声停止，他们面面相觑。哪怕和柳如烟离婚，我也是上市公司高管，手里有股份，他们不敢明面上和我闹掰，只能让开一条路。我走进去，伸手把女孩拉起来。没事吧？她白着脸，轻轻摇了摇头，看着她一副受惊了的样子。我手抬起来，揉了揉她的后脑。没关系，我会为你出气。顾先生这话说的真有意思，难道还真能为一个情人和我们这么多人闹掰不成？不远处，一男子笑意盈盈的看着我，嘴上却不怀好意，是柳如烟的男伴。他身侧，柳如烟眸光沉沉的盯着我的手，神情晦暗不明。我没理会他，拉着女孩的手要走，被那个豪门少爷拦住。顾先生，一句话也不说，就这么不给我面子？你想怎么样？他的目光在我身侧的女孩身上打量片刻，笑着说，不如也让给我玩玩，我也想试试能让你甩了刘总的。是什么绝佳的姿色？他是来找茬的，真是晦气。我有点好笑的问，你觉得我会同意吗？刘总就在一旁看着吗？我打断他的话，看向一旁的柳如烟，我在护着我的人，刘总是不是也应该管好自己的男伴？他眼底闪过一丝晦暗，不过很快就消失了，笑了笑把男伴拉到后面。是我的错，顾先生别介意，一句道歉就行了。我挑眉，口头上的歉意算什么，不如刘总帮我拍两件藏品，今天这事就过去如何？好，他很快答应。两件藏品不贵，我也没什么兴趣，主办方送过来，被我随手扔给了一旁的女孩，言简意赅的说，精神损失费，这也太贵重了，给你了你就拿着。我不耐烦了，今晚上一堆烦心事，你别说话了，让我静一静。他愣了下，乖巧英好，晚上回家看过两个孩子，出去就看见柳如烟，她穿着礼服，像喝了点酒，神色朦胧的站在前面。我想装作没看见，却在走过楼梯口的时候被他攥住手腕。你今天摸了那个明星的头？他声音沉沉的，像喝醉了，不太清醒，还有点委屈。我头也好痛。无言，你摸摸我好不好？摸头这个动作在我和柳如烟的相处之间有一点特殊的含义。她的头发很软，软绵绵的触感，摸起来很舒服。累的时候，亲昵的时候，说悄悄话的时候，我总喜欢摸着她的后脑，一点点向上，好像这样就能把二人的距离拉近了。可那是从前，如今我怪异的看着面前的醉鬼，你喝了多少？脑子都不清醒了？给值班的保镖打电话，让他们把柳如烟带走。走的时候，柳如烟很不愿意，她拽着我的衣袖问，你为什么不摸我？我问保镖能把她打晕吗？保镖一脸为难。我深吸一口气，装出一副温柔的样子，笑着对他说，你乖一点，跟他们去别的地方，我一会儿去找你好不好？可我想和你一起。他委屈巴巴地说，你再这样我就不理你了。我板起脸，果然见他惊慌地松开我的袖子，我不这样了，我听话，你别不理我。他跟着保镖走了，我站在原地却有点恍惚，他的举动真的好像闺蜜犯了错的样子，长得也像，我刚刚差点没分清，连忙晃了晃头回房间洗澡睡觉。第二天我下班的时候，柳如烟正坐在客厅里陪着孩子玩，我懒得管，转弯上楼就听见柳如烟迟疑的声音，可以聊聊吗？聊什么？就最近的事情，我们也很久没有坐下来聊天了，不是吗？那没必要，我心不在焉的说，他今天生日，我要去陪他，后面再说吧。他没有说话。我去了游乐园，少女已经买好爆米花，远远的冲我招手，我看着他洋溢着热情的样子，恍惚了下才稳住身子走过去。玩了一会，他递给我一瓶冰水，小心翼翼地问，无言哥，你不喜欢这里吗？看你兴致不高的感觉，要不然我们换个地方。不用，我摇头，就是心情有点不好，上一次来游乐园还是前妻刚生了第二个孩子，我陪他来的，那时候我工作失利，很焦虑，状态差到要死，就我们两个在摩天轮上。他跟我说，无言，不要担心那些事情，你的身后永远都有我，我是你最坚强的港湾，我永远爱你。我前妻你知道吧？我靠在旋转木马外面的栏杆上，喝了口矿泉水，就是上次拍卖会上那个众星拢月的刘总送了你两件藏品的那个。他若有所思的点头，是他对不起你才会离婚吗？也没有。我抬头看着他笑了笑，他只是更喜欢你们年轻人，谁都喜欢新鲜的事物，人之常情，包括您吗？他看着我小心翼翼地问，眸底怀着隐秘的期待。我笑了笑，我不知道，我一开始找你就是想知道我会不会被你们带来的感觉吸引，现在看来应该是没有了。好多次和他相处的时候，我都觉得不如回家陪孩子看书，或者去公司处理工作，新鲜事物带给我的刺激不如循规蹈矩得到的温暖的万一。从前我觉得是我前妻渣，是他对不起我变心了，我们才会分开。这两天才渐渐想明白，其实我和他的性格本就不匹配，当初机缘巧合硬绑在一起，如今不过是回到正轨。他喜欢刺激，喜欢新鲜感，激情对他来说是必不可少的东西，而我对此无所谓，甚至有些厌烦，我们本就不合适。身边少女在低眉顺眼的听，我看着她轻声说，其实我今天来也是想告诉你一件事，我们散了吧。电影电视剧代言和资源我都会给你，剩下的路要靠你自己走了。她没有很惊讶，只是眼眶有些发红，其实我早就能感觉到您对我不是那种恶心的态度，就像我的哥哥一直在保护我。他泪眼朦胧的抬头，可以抱一下吗？今天过后我可能不会再见到您了。我大方点头，伸手抱住了他的肩膀，他的身体有些僵硬，很热，呼吸声靠在我的耳畔轻声
声说：“谢谢您。”少女独自一人离开了。我撑着栏杆，凝眸看着眼前花花绿绿的水彩，心下一片安静。刚开始找他是不甘，是疑惑，想知道柳如烟追求的这种刺激的感觉到底哪里比我好。如今让他离开，是我不在乎了。我已经逐渐放下柳如烟，放下执念，逐渐的脱离那段感情。下班回家，女儿给我看她新画的铅笔画，挺着胸脯求表扬。我忍俊不禁的摸了摸她的头：“宝贝儿真棒，儿子大一点，不像女儿那么没心没肺。”饭桌上，她皱眉看着我，像个小大人一样问：“爸爸，你和妈妈分开了吗？有人在你面前说。”她摇头：“是我猜的，爸爸已经很久没和妈妈住一起了。书上说这叫离婚。”宝贝儿，我思考着语言跟她解释：“爸爸妈妈是分开了，但我们都爱你，也爱妹妹，我们只是不住在一起了。你想见妈妈，还可以随时把她叫过来，好吗？”她闷闷的点头，还是有些不愉快。我摸了摸她的脑袋，这也是没办法的事，他们总要一点点习惯的。晚上，我想了想，给柳如烟打了个电话：“你有空多来陪一下孩子吧。”她笑了，语调讽刺：“怎么，忙着陪你的情人，都没空管孩子了？你说什么呢？”我有点无语，说话这么冲干什么？我们刚刚离婚，我怕孩子多想而已。再说了，我有情人关你什么事？你有什么资格管我？前妻。最后两个字加重了，放缓了，字音在齿间研磨片刻才吐出来。柳如烟明显被我噎了下，低声说：“好，我会的。”她还是忍不住：“但是你也要注意一下影响。我们才刚离婚，你就要给孩子找一个新妈妈吗？这和你有关系吗？”我有点不耐烦了，我最烦别人对我的事指手画脚，而且你这个样子很容易让人误会你对我旧情难忘。我忍不住笑了：“不是吧，刘总，不会那么掉价吧？都离婚了还上赶着后悔？”那边沉默了好久好久，像下定了决心，又像是突然反应过来，嗓音沙哑，急促地说了句：“好，对不起，我以后不会这样了。”后面的日子过得很平静，有钱，有孩子，有事业，没有老婆的生活真的很自由，不需要顾忌对方的想法，不需要猜自己哪句话说错了，哪怕我不是放纵的性子，也觉得生活自由许多。柳如烟沉寂一段时间后，桃色新闻骤然多起来，横跨富家少爷、娱乐圈明星，甚至模特圈子里都说见了鬼，这以前是被压抑的多狠才会放纵到这种程度。宴会上，我带着助理出席，好多人都若有若无的把我往柳如烟那个方向安排，不怀好意的等待看戏。我倒没什么感觉，就是见柳如烟的男伴又和上次新闻里的男人不一样。我诚心诚意的提醒他还是要注意身体，他的脸一瞬间黑透。回家时，车上助理感慨的跟我说：“无言哥，看来你是真的不在乎刘总了，都能说出那种话，感觉你现在的态度和会场里其他看戏的人没有区别，是吗？”我哑然失笑：“可能吧，毕竟都那么久了，我早晚要走出来，我不喜欢生活的变动，可一旦变动了，我也有把握适应的很好。我以为我的生活会一直这么平静下去，直到一个风和日丽的上午，我起得有点晚，朦朦胧胧的睁眼就看见床头坐着个人，一瞬间尖叫出声：是我。”他嗓音沙哑，依稀带了些烟味：“是柳如烟。”我后悔了，他言简意赅的告诉我：“无言，那些人一点意思都没有，他们都不是你，我喜欢你，我还爱你，我离不开你。我后悔了，我是狗，是贱人，我都认，是我错了。我以为我和他们相处久了就会习惯，可我真的忘不了你，受不了没有你的生活，你不在我身边，我真的会发疯。”我被他雷得目瞪口呆，反应了一会才理清他说了些什么。还真是惊讶呀，撑着身子坐起来，我眸光复杂的看着他：“你脑子坏掉了？”他一瞬间红了眼眶：“无言，我错了，我真的知道错了，我离不开你，真的离不开。”“行了，你闭嘴。”我不想听他自我感动一般的长篇大论，头疼的摁着眉心：“你先去书房，我收拾一下，一会儿我们再好好谈谈。”大清早的跟见了鬼一样。我洗了把脸，盯着浴室里的镜子看了好久，才后知后觉柳如烟刚刚到底是什么意思。他后悔了，想和我复合？神经病吗？书房，他规矩地坐在沙发上，眼睛看着书柜顶端，是我们一家四口的照片，去年拍的全家福。他抱着女儿，我抱着儿子，笑得很开心。他就那么看着，眼眶发红，蓄起了水雾。我走过去：“需要我把照片发你，你回去看吗？”他愣了下，嗓音沙哑：“无言，对不起。”语速极快：“我后悔了，我不该那么想。我爱你，也需要你。没有你，我的日子都不知道怎么过。你过得挺好的呀。”我拧着眉头看他：“桃色新闻每天的榜首都是你，那么多帅哥在怀，哪里有不好？那些指数。只是想试一下我能不能忘记你。”他脸上泛上痛苦：“可我发现我做不到，光看着他们我就觉得你会生气，我碰都不敢碰他们一下，一碰脑子里就有个声音告诉我，你真的会不要我了。我错了，无言，我真的错了。从前的倦怠是我矫情，是我贱，是我不识好歹，是因为你在我身边，我太满足了，太高兴了，才会因此生出的不该有的心思。我真的知道错了。”我静静地看着他提醒道：“一年前你说你厌倦我的时候一点都没有犹豫，他奔赴新生活的时候是那样的雀跃与渴望，我这辈子都忘不了。我说离婚那一刻他的如释重负，那显得我像个笑话一样的场面是真的很难忘，再搭配上现在他的忏悔就更可笑了。”我问他：“离婚前你说过我们相处太久，你已经厌倦我了，不过是因为我就属你的恩情才会对我好，如今你说你爱我就不觉得矛盾吗？”他低着头，指尖局促地放在膝盖上，睫毛眨了眨，非常无力地说：“对不起，那段时间我可能昏了头，想错了，对不起。”我点点头：“人的想法会发生变化，我理解。但是柳如烟，你怎么就敢保证几个月不几天后你的想法还和现在一样？说不定等你出了这个门就会觉得我一点都比不上年轻帅气的小伙子。”
后悔来这一遭，他无话可说。他反驳不了。一年前，他想离婚的时候不会想到，如今会在这里哀求我的原谅。他自己都预知不了队伍的态度变化，这才是最痛苦的事。只能紧紧地看着我，眼底满是渴求。我叹了口气，我觉得你自己都没有理清你的思路和想法，先回去吧。柳如烟，等你想清楚了，真正明白我们之间的问题，再来和我谈。我声音严肃了些。还有，我会让门卫取消你的指纹认证，以后没有允许，请你不要再进来这里了。现在，请你离开。柳如烟走后，我拉开窗帘，撑着身子看窗户外的天空，清透明亮的蓝天，一丝云都没有。 我一边看一边思考柳如烟的事情，她大概是后悔了。人回首曾经，总会后悔以前的事，很正常。我只是没想到她会这么直接的，像个毛头丫头一样闯进来，疯狂又绝望的道歉。自从事业做大以后，她总以沉稳金贵的面目示人，哪怕我们还相爱时，也很少露出那般癫狂的样子。癫狂到有点不清醒，可能是因为她太了解我了。她知道我做出的决定从来都不会回头。上班时间，柳如烟来找我，见面的第一句话就是：“我想好了。”她还带了一份股权转让协议书，我可以把名下所有股份、所有财产、所有我有的东西都转给你。我的承诺没用。 但这些财产有用，一旦再背叛，你就可以让我净身出户，一无所有。疯子，我看着他，脑海里却突然冒出来了这么一个词：把茶水往他面前推了推，喝一点吧，他不动，执拗地看着我，眼睛一眨不眨，像粘在了我身上，哀求的喊：“无言，我垂下头，你为什么会这么坚定地觉得你离不开我？”他抿了抿唇，这段时间每每回家，看到空旷冰冷的房子，我就忍不住想起你。还有我们的孩子，从前不管我回来多晚，你都会点一盏灯等我，为我喝下解酒汤。每当我头痛，你都会给我揉一下，让我不要那么累。钱不如身体重要。两个孩子很吵，在房间。 里玩闹，缠着我给他们讲故事，在笑嘻嘻的读着英文书。他说着，眼底露出了熟悉的怀念。我拥有这些的时候，曾以为都是寻常，甚至有些厌烦。直到失去了，才惊讶的发现，这些东西对我那么重要。我以为的刺激，不过是圆满生活里的锦上添花，是生活过得太顺利产生的妄想。他看着我的眼睛，哑着嗓子说：“我小时候过得不好，所以我想拥有家庭，给孩子一个美好的童年。可我明明拥有了，却被我亲手毁掉。”无言，你知道吗？我多么想杀了自己，多么恨我，恨为什么要一时想错，毁了原本那么美好的事。 他的声音逐渐带了哭腔，泪水一滴滴落到光洁的地板上。我突然想起一句话：只有失去了，才开始懂得珍惜。我笑了笑，你挺贱的。是。 我知道，他说，我拒绝了柳如烟的提议，不管你说什么，我都不会再考虑你和我之间的感情，请你离开。你知道的，我所做的决定永远都不会回头。他眼底的光一瞬间破灭，像跌入无尽黑暗，像永远都不会再好起来。其实离婚的时候，我就隐约的想过，柳如烟以后可能会后悔，母亲早逝，父亲酗酒，他比谁都渴望一个幸福完整的家。我只是没想到他会后悔的这么快。被我拒绝后，他失魂落魄的离开。再见时，已经重新是穿着正装，一副社会精英的样子。我被公司派来，谈一项合作，他好像冷静了，清醒了，一板一眼，什么都按照规矩来。 同事知晓我和他的关系，还略带怜悯的看了我一眼。我笑了笑，没说话。三十多岁的人，不适合再玩年轻人死缠烂打那一套，挺好的。要走的时候，柳如烟给我发了条消息，留一下，我有事和你说。我在楼下的咖啡馆等他，他过来，在我对面坐下，点完咖啡，很抱歉的跟我说，我为前段日子我的冲动道歉。跟你说那些是一时激动，没想好就跑去打扰你，你别介意。我喝了口咖啡，不会，你还有别的事吗？他沉默片刻，我还是希望你能考虑一下我的提议。什么？复婚？我惊诧的看着他，他像仔细思考过一样，用谈判桌上的语气跟我谈，孩子需要健全的家庭。 你自己一个人生活，终究也会有很多不方便。我也不希望我孩子的继母是什么娱乐圈明星，这样对孩子也不好。你能理解吗？ 我把咖啡放在桌子上，有点好笑的说：“你装什么呢？口口声声孩子，咱俩处了那么久，你觉得我是会为了孩子放弃自己的人？”他停顿片刻，像在继续思考话术能不能不要把谈判那一套拿到我身上。我无奈了，没必要吧？我理解你想和我复婚的想法，也理解你现在因为缺失我而不习惯，但你有没有想过，过段时间可能就习惯了？他知道，是个人都知道，只要忍一段时间，都会习惯。世上没有谁离了谁不行，可那样会很痛苦。无言，习惯没有你的过程很痛苦。我不想经历。就在昨天晚上，我睡觉的时候，迷迷糊糊的想抱住你，结果一翻身。 身边什么都没有，十年了，我们一起相处了10年，不会有人再在我们心中拥有同样的重要性。我也再也不会像喜欢你一样喜欢一个男人。人生有多少个十年？过了青春那段时间，就不大可能产生激动了。他这辈子很有可能只爱上我一个。可你会对很多人心动？我叹了声气。柳如烟，你的性子就不是能安稳下来过日子的人。 你喜欢刺激，喜欢冒险，喜欢在不同男生身上找新的我。你现在因为失去我而后悔，将来就会因为太熟悉我而烦躁。如果我们复婚了，再过个8年，你又厌倦了我，到时候难道我们要再离吗？柳如烟表情僵住了。无言，我们现在这样就很好，双方都很自由，都有退路。 你想孩子了，随时可以去看看他们。我不会阻拦，但是你想要的那个家，我不能给你。抱歉，而且可能这样说不太好，但我很享受离婚后的生活，也并不想做出改变。希望你可以理解。成年人的告别不盛大，不隆重，也不适合歇斯底里，简短几句话。柳如烟就被我隔绝在安全线以外，这辈子都不会再逾越。她看着我，眼眶发红，盯着我好久好久，久到咖啡凉透了，才开口告诉我：“好，他像是终于下定了决心，我不会再来打扰你们生活。” 元旦，柳如烟被孩子叫来度过。外面是漫天飞雪，屋内是暖烘烘的温度。两个孩子穿梭打闹，拍手嬉戏。柳如烟站在不远处看着，眼底闪过正乐。父亲酗酒，母亲早逝，他并没有一个健全的家庭。曾经他跟我说，最渴望的。
就是有一个自己的家，给自己的孩子一个完美童年。他曾经得到过，又被他亲手丢掉。我拍了拍他的肩膀，想喝点酒吗？吃饭的时候，我喝了一点红酒，他也是，我们都没有说话。晚上洗过澡出来，我听见门口细碎的声音，走过去才听清是柳如烟。他在我的房门外，一句句诵读年少时写给我的情书。我见到你的第一眼，就知道你是我的命中注定。顾无言先生，你愿意陪我度过往后余生吗？嗓音低哑缠绵，像情人间的呓语。我靠着房门坐下，耳朵贴着冰凉的门板，听见他带着哀婉的叹息。我把生活中的激情错当成了爱，如今才知道你和我的那些亲密岁月足以深刻在我心底，一辈子都不忘怀。如果可以，我还是不想放弃。无言，我爱你。他的声音温柔，透过门板渗进来，恍惚间像是回到了曾经。少女朝我飞奔而来，把情书塞进我的手里，又羞涩地跑开，嗓音仍在继续，我依旧爱你，我等着你愿意给我赎罪机会的那天。斯滕伯格的爱情三角理论里，将爱情三要素定义为激情、亲密与忠诚，缺失其一就不足以称为爱情，但依旧有情。多年的亲密相处早就把我和柳如烟紧密联系在一起，有割舍不断的情，他离不开我，他忘不掉我，像一只摇尾乞怜的狗，呜咽着祈求我的怜惜。感情里忘不掉的那个人才是输家，往后想必还会有很多纠缠，但不论发生什么，我都不会是受伤的那个。从今往后，他的喜怒哀乐都在我的一念之间。爽吗？我想倒也没有，只是有点讽刺吧。我嘲弄的笑了笑，果然人性本贱。